热情掌声欢迎女强人林心如。心如 ，so sexy today. Hi， 心如。Hello。大哥，各位大哥，各位记者朋友，不好意思，我今天前面有点事情，所以比较晚。然后因为我这个有点感冒，我们也离稍微远一点。1.5公尺。对吧？但我没有发烧，所以请放心。没事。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状态还是大勇的，非常好。现在他们创业的那些鸟是倒数5天就要全台首播了，制作人暨女主角心情如何？哦，我觉得很开心也很兴奋，因为我们是去年2月的时候拍的，然后拍了4个多月都在台中，那拍的过程其实非常开心。我觉得这是一部很励志，但是它也很生活很日常的一部戏，我相信大家都能够都会可以用很轻松的心情然后去欣赏它，然后你也可以在戏里面的很多的情节当中会有自我的一些投射在里面。是没错，倒数5天喽，1月31日起，每周日晚间8点钟锁定8大戏剧台。好，那事不宜迟，马上就要进行这个揭幕仪式喽。心如准备好了吗？哎 ，ready。好了，我在这边吗？是，拉这个线。是的， okay， 那我们帮你收麦，来，先帮我们收麦克风。稍后呢，倒数3、2、1，请心如。哦，我们先把这个。好，大家，我们先来拍张照好吗？是的，视线统一看向中间的摄影机。是的，今天我们挑选了良辰吉时、黄道吉日、未时这一刻进行他们创意的那些鸟事的揭幕仪式。好，可以吗？是的，我们再统一看向左手边，左边挥手这一台，视线转向中间，摄影机3、2、1，心如视线转向右手边。好，准备好了吗？等一下跟这个主视觉背板海报拍会更有感觉。好，准备好，现场一起倒数3、2、1，请揭幕！哇，女强人很用力 ，Yeah！ 20218大电视旗舰戏剧《他们创业的那些鸟事》揭幕仪式圆满成功，收视长虹。是的，我们先把这个红布条，我们先把它收起来。先请心如跟现场的媒体朋友们来拍张照，同时跟这个主视觉背板合照一张。他们创业的那些鸟是1月31日起，每周日晚间8点钟进行准时锁定8大戏剧台。哇，今天真的是好日子，艳阳高照。心如在戏里头呢，饰演的是宫野小鸟，开天辟地，独断女霸，行事果断有效率，是集团里的标准女强人。成了 Little Bird 之后，专注于工作，不谈恋爱，不回家。究竟谁会融化他的钢铁之心？敬请准时锁定8大戏剧台，他们创业的那些鸟事。今天真的是有备而来，盛装出席，很性感的女强人。来，先正前方。好，稍后马上就要进行电子媒体的联访时间，等一下我们会移驾到这个阶梯上面，等一下我来引导一下心如。可以吗？是，我们再往前一点点。对，好，视线再看向中间的摄影机。这一次集结了金钟编剧吕时渊、金牌导演冯瑞、许兆任、林志儒导演，更网罗了70多位的重量级的演员，如易涵、邱泽、解闷书又胜林哲熙，令各界高度关注。这是8大电视旗舰大戏，他们创意的那些鸟事。感谢各位久等了，谢谢林心如。好，谢谢哦。接下来我。好，准备好，我们先试个声音好吗？心如。可以吗？声音这样子，不是我声音比较发不出来，不好意思。好，请开始联访。对，因为我这两天就是赶杀青嘛，然后
之前不是天气都很冷，所以我们就穿很多。然后最近这几天呢，一出门就看到很大的太阳，那就觉得很兴奋，就没有带外套。结果就是在现场那个风很大，然后也因为比较在赶戏，所以比较累，所以就有一点点生病。不过还好，因为我每一次都是在一个工作大的工作结束之后都会生一点点病，这样我觉得也算是另外一种那个排毒吧。因为它是一个紧张突然没了那种心理，所以才有这种。我觉得是因为一个压力，积压很久的一个压力，然后突然其实现在就临近结束嘛，所以它就一松懈下来，我觉得可能是那个身体对自己的一个抗议这样子。那这样细查清这样就没有办法好好闯关了，因为感冒的关系。对啊，会很懊恼啊。我很想去看医生，但还好，因为我不是发烧，我因为我每一次一不舒服，我都是会先从喉咙开始。我今天早上起来都完全没声音，就一直赶快喝水这样子。先跟心如说一下生日快乐，谢谢谢谢。我们要跟老公怎么样庆祝？我们就是明天是跟就是家人，就我自己的家人，然后还有同学一起吃饭，没有特别的庆祝，因为我上一次大过生日应该是在拍我的男孩的时候，然后那一次就很快，不到两个小时我就喝醉了，大概是因为太久，那时候刚生完小孩没多久嘛，然后太久没喝，一下子就喝醉，后来就。我有好几年没有大的过生日，因为这一段期间，一是我先生生日，然后我女儿生日，然后再到我生日的时候，我自己就已经完全没有任何的心思再去策划了。老公有没有帮你就是怎么样过，或是要怎么样送你什么礼物？有没有先要求好？他没有他说叫我明天，反正就是人到就好这样，他也没有跟我讲什么。那现在还喜欢浪漫的惊喜？嗯，会啊，我想女生应该都会很喜欢惊喜吧，觉得惊喜就是一个感觉，然后就是一个过节的仪式感还是蛮重要的。最近心如应该蛮忙的，就是作品很多，电影跟电视都有啊。对，那老公的部分呢，他是帮忙带小孩吗？还是他有什么样的就是工作上的东西？其实因为我这一年真的都非常忙，像拍《鸟事》的时候，这四个月都是在台中，然后后来拍《华灯》也都是每一天都是满班的，所以就很谢谢，就是有一个神队友可以在家里面，然后让我无后顾之忧的去工作。然后因为爸爸也很辛苦，他每天早上就会很早起来，有时候比我拍戏还早，然后送女儿去上课，然后再接她回家。所以就很谢谢他的，就是两个人就是互相配合的挺好的。然后现在因为我也杀青了嘛，就换我要在家里面好好陪女儿了。所以老公接下来会有拍戏的计划呢？他可能还有他自己的想法吧，我就也没有帮他作答。因为前一阵子啊，常常会有一些婚变的传闻啊，不知道就是说老公他怎么看待这件事情。因为我们都没有特意去讨论这个东西耶，就是觉得看了然后一笑置之这样子。对啊，因为也没有必要太刻意去对无谓的新闻或者是捏造的新闻去做太多的解释。差不多了。那这个礼拜戏要上的心情怎么样？很开心啊。对，因为我也是就是在那个记者会的时候我才看到片花，那我当然手上有一个几十，就你们上次看那50分钟的片花，可是我都还没有时间看。我想31号我应该会有时间可以准时坐在电视机前面跟大家一起看。那跟女儿一起看吗？还是跟老公？那个时候他已经睡觉了。哦，边睡不会带他一起看？女儿会看你的戏吗？没有让他看电视哎。哦，真的、对对对，没有，小朋友没有在看电视，他只有在看那个。小朋友要看的那些什么巧虎啊儿歌，他没有看大人的电视。OK， 好，谢谢。上面，感受到怨气了。这个打地鼠。是的。看我啊。
手头放下去这样子，哎、欸、对，然后看我。好，来看上面，看上面，小虎，就在这里，我们先请，旁边放好讲下来。中间上面，中间，中间，这边的，好，再看一下。好，嗯，来这边再看一眼，不好意思，这边这个，这边这个，对，来，笑容，笑容，对。